富邦人寿勇士系际冠军杯给爱篮球的素人球员一个梦想舞台，但想角逐全台最强系队可没那么容易，得先在分区过关斩将才有机会卡位全国赛资格。中彰投区今日一番激战后，四强争霸由中州运动与健康促进系、岭东行销与流通管理系出现晋级。这是我们第一次参加那个富邦杯的系际杯，然后第一次就打进全国，蛮开心的。我们队友都蛮给力的，来这边比赛，我们本来就是尽全力，没有拼说要打到哪里，对。然后大家很给力，都全力以赴，对。然后能打进全国，我们很开心。台体休运和中州运速强强碰头，各自有王牌得分手张新凯、黄向成压阵，战况拉锯不分轩轾。第三节台体将领先扩大，眼看就要拿下胜利，但 Jodo Made 中州运速黄向成、王颖君杀出建功，中场50-45逆转比分。我跟他们说一样，就是心态不要崩，因为我们真的不会放弃啊。然后我们也知道他们的人可能没有那么多，但我们有人可以用，我们就是。我们把那个重点守住之后，六号吧，张新凯守住之后，我们其他人全场压啊，他们可能基本动作没有那么好，我们可以造成他们失误打转换。我们队都非常相信队友，对，就是该防守的防守啊，该进攻的进攻啊，投不进也没有关系，主力不进或者是第二得分箭头不进都没有关系，就是只要出手不要太夸张，我们都相信队友去得分这样子。这一定的啊，那个杯投下去的时候心都凉了，但是在比赛中就是先认输就输了嘛，那我们一定全力拼，那到最后拼到最后还是可以笑笑跟对手握手，就祝他们进决赛加油。那球我觉得进了，我觉得也是释放压力了，如果没进了可能他们不会说什么，但我其实我会很自责说好，我是学长，结果因为我然后出手没进，然后输掉这场比赛，所以那球进之后，我觉得很振奋，就是好险进了。岭东行销交手中国医药学，吹起快打旋风，发挥团队默契，超节快攻，还投进七记三分。杨元凯、蔡佑斌得分上双，帮助球队52-37稳稳拿下胜利。今天表现我觉得算比昨天好很多了，因为昨天的手感没有很好，第一次打这种比赛就有点紧张啊，可是今天有点缓和过来，就打得比较不错。我想要拿到全国冠军，但是一定是第一目标啊。